不会念佛是很殊胜的一个因运法门。在这个不会念佛里，我们就好像在洗衣机里上错下楼一样，把你的心灵做一个洗涤，就是一种净化，是个很殊胜的大会。有人说不会念佛可以往生极乐世界，那当然我们念的可不只是往生而已，提高我们的生命品质，提高我们的生命能量，净化自己，让自己超越，让自己更卓越，我想这才是一个真正的目标，而不是设定一个很虚无缥缈的目标，说要往生净土，往生极乐，不是。如何去进行这个工作，让我们的生命品质得到改善，才能达到转凡成圣的目标。那么要转凡成圣，当然方法很多，但这个方法是很殊胜的。2020年香港千人念佛法会，一起来参与这难得一遇的盛会，祝福大家，阿弥陀佛。